我绝对是 B 型。哎，请问一下你们的血型好吗？我是 B 型。你是 B 型？对。张宇呢？我啊，我 B 型。你也是 B 型，你呢 ？O 型。啊，你是 O 型。A。O 型。你 B 型，你 B 型。哇，他忘了他什么血型。你老公真够晕的。生小孩之前 ，O 型。你到底是什么型啊？生小孩之后 B 型。什么？为什么生了小孩以后你变了？你这是好，我真的是什么大学的？别人生俩孩子，你把自己血型变了。一直都是 O 型的，验血啦、骑摩那是都要验血。你是 B 型，你太太说你是 B 型。台湾要验血都是 O 型的。他到底什么血型啊？然后呢，跟我太太呢，我们生了大女儿，两个人血型都是血 O 型。结果呢，我太太是几代血。小孩子有几代验血，验血 B 型。那个医生说：“超哥，这不是你的女儿，这个是 B 型的，怎么是你女儿呢？”哦，我重新验一次，验出来我是 B 型。啊，你真的好晕呐，好神奇，那么多年都搞不清楚自己是 B 型。只能说他以前的医院晕。后来我问，了医生呢，他说我是 O 跟 B 都一起的。对，两个差不多的。肯定 B 偏 A 偏 O， 中间的那种血型 ，B 偏 A 等值的哦，所以你是 O B 型就对了。O B 型是 O B，